2026年的这个春天，稍微关注点娱乐圈或者体育圈动静的人，应该都能感觉到那种扑面而来的热度。这热度不是那种虚火，是实打实的烫手。尤其是把时间拨回到3月14日，白色情人节这天，挺有意思的。本来大家都以为这天肯定是情侣们晒礼物、晒转账截图的日子，朋友圈里估计全是玫瑰花和红包。结果呢？王一博直接给全网丢了2颗重磅炸弹，这操作真的，我只能说太会了，完全出乎意料。你想想，一边是他作为85号赛车手，正式官宣了85 Racing 新赛季的动态，这可不是那种明星玩票性质的随便跑2圈，而是带着颠覆性的商业玩法，直接炸翻了整个业内。另一边呢，他在巴黎时装周的那组白色紧身衣生图，瞬间刷屏，那精瘦又充满力量感的搏击线条，简直是视觉暴击。这2件事凑在一起，粉丝狂欢那是意料之中，毕竟跟着偶像这么多年，早就习惯了惊喜。但连路人都忍不住要破防感叹，这就有点意思了。大家都在说，这才是顶流该有的牌面，这才是真正的双向奔赴，既对得起自己的热爱，也对得起观众的期待。这种双重身份的完美切换，真的不多见。我看完，第一反应是震惊，第二反应是佩服。为什么会有这种反应？因为在国内，赛车这项运动虽然看着酷炫，电视上也经常播，但真正的受众圈子其实一直比较垂直，甚至有点小众。你问问身边有多少人真正懂 GT 赛事的？不多。但王一博这次作为85 Racing 项目的亲自主导者，他带来的热度完全是现象级的，打破了圈层壁垒。4月18日到19日 China GT 上海站，这是首站，地点就在上海国际赛车场。赛程早就敲定了，排位赛加正赛，一切准备就绪。但最让我觉得不可思议的是那个门票数据，你们敢信吗？3万多张门票，提前45天就被一抢而空，而且最高票价直接冲到了5850元。这是什么概念？这直接创下了国内赛车赛事票价的新纪录。要知道，以前有些赛事哪怕请了国际大牌车手，票都卖得磕磕巴巴，这不仅仅是一个数字的游戏，这背后代表的是王一博作为赛车手实打实的号召力。通常来说，赛车比赛的门票销售是个大难题，哪怕是世界级的赛事，在国内有时候也得靠送票来撑场面，生怕现场空着难看。但王一博不一样，他是真的把流量转化成了流量，让很多人因为关注他，从而开始关注赛车这项运动。这种转化能力真的不是光靠脸就能做到的，得有人格魅力，得有专业背书。看着那一张张售空的票，我仿佛已经能听到上海赛道上引擎轰鸣时，那几万名观众共同呐喊的声音，那种场面，想想都觉得热血沸腾。这不仅仅是卖票，这是在培养市场，这次85 Racing 的商业操作，才是真正让我觉得封神的地方。咱们在娱乐圈混久了，见惯了品牌方高高在上，挑选艺人代言，给个 title， 艺人就得乖乖配合，拍个广告，发个微博，完事。但王一博这次完全是倒反天罡，他打破了这个常规。这次是他直接反向授予品牌 title， 红牛变成了首席能量官， Undefeated 是官方潮流官，海利汉森则是联合共创官。注意这几个词，官、共创，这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主导权在他手里，合作模式由他说了算，品牌不再是甲方，而是成为了他赛车项目的一部分。说句心里话，这种操作在内娱真的是独一份，甚至可以说是教科书级别的反向输出。这说明什么？说明王一博的个人 IP 价值已经强大到不需要依附于传统品牌的光环，反而是品牌需要借助他的专业度和影响力来提升自己的调性。这不仅仅是自信，这是实力的体现。我觉得这给整个行业都提了个醒，真正的顶流不是品牌的附庸，而是可以成为规则的制定者。看着这些合作名单，我能感受到王一博团队在背后的博弈和考量，他们不仅仅是在找赞助，更是在找伙伴，找那些真正认可赛车文化、认可王一博理念的伙伴。这种平等甚至主导的姿态，看着真让人舒坦。毕竟，谁愿意看到自己喜欢的车手被资本裹挟呢？说到赛车，那就不得不提这次的新车涂装，细节真的是拉满了。我仔细研究了一下那个设计图，薄荷绿的基底，搭配着攀岩岩点和雪山图腾。这可不是随便画上去的，这每一笔都藏着王一博的个人印记。薄荷绿代表着清新与速度，看着就很有活力。攀岩岩点呼应了他热爱的户外探索，你知道他喜欢攀岩，那种向上攀登的感觉。雪山图腾则象征着征服与挑战，高寒环境下的坚持。再加上那个标志性的85号和竹叶青蛇的 logo，辨识度极高。
走在赛道上，一眼就能认出来。我个人特别喜欢这个设计，因为它不俗。很多赛车涂装喜欢用大红大紫来刺激眼球，觉得那样才叫赛车。但王一博这个配色，既有竞技的张力，又有艺术的审美。看着这辆车，你不仅能看到速度，还能看到车手的故事。我觉得这就是人车合一的另一种体现，车不仅仅是工具，它是车手精神的延伸。每次看到这辆车在赛道上飞驰，就像看到王一博本人在那里拼搏一样。这种颜值与意义双在线的设计，真的能让不懂赛车的人也忍不住想多看两眼。这就是设计的魅力，也是王一博审美的体现。有时候我觉得车如其人，这话真没错，光有商业和颜值是不够的，赛车圈最终还是要看实力。这点上，王一博真的没得黑。持有国际汽联 C 级执照，这是硬门槛，不是花钱就能买来的，得真刀真枪的去考、去拼，理论考试要过，实操要达标，缺一不可。2025赛季拿下 GT3 组别冠军，上海8小时耐力赛亚军，职业生涯累计2冠3亚一季，连央视都认证他是跨界车手标杆。这些数据摆在这里，比任何公关稿都有说服力。一个艺人明明靠演戏唱歌就能赚得盆满钵满，为什么非要跑去赛车场吃灰冒险？赛车多危险啊，高速碰撞不是闹着玩的。看了他的成绩我就懂了，因为热爱是真的，对专业的敬畏也是真的。听说他现在还在打磨细节，立志要优化 T16 弯道的圈速。T16 弯道，懂赛车的朋友都知道，那是个技术活儿，对入弯角度、出弯油门控制要求极高，稍微差一点，时间就出去了。他不去想着怎么营销自己，反而在抠这些技术细节，这份执着早就超越了艺人跨界的标签，他是真的把自己当成一名职业赛车手在要求。每次看到他在头盔下专注的眼神，我都觉得这才是男人最帅的时候，不是站在聚光灯下摆 pose， 而是在极限状态下掌控机器，那种专注力是骗不了人的。而且85 Racing 这个项目不仅仅是个车队，它是王一博独立于经纪合约的个人 IP， 这一点非常关键。这意味着他拥有完全的自主权，可以形成覆盖影视、户外、体育的3大 IP 矩阵。他拉来了奥迪、红牛这些跨行业的大品牌共创，硬生生破解了国内赛车圈赞助稀缺的困境。你要知道，国内赛车赞助多难拉啊，很多车队都因为没钱解散了。甚至因为他的影响力， China GT 都在考虑增设马来西亚海外分站。看到这一条的时候，我内心是有点感动的。一个人的影响力，如果能推动一个行业的发展，那才是真正的大格局。国内赛车圈一直面临赞助难、关注少的问题，王一博凭一己之力，把资本的目光吸引过来了，把观众的视线聚焦过来了，甚至把赛事的版图扩大了。这不仅仅是他个人的成功，这是对整个中国赛车文化的贡献。白色情人节的时装周造型又添了一把火，王一博身穿白色紧身衣亮相巴黎秀场。怎么说呢，瞬间惊艳全网，真不是夸张。在高清镜头下，他清晰勾勒的搏击线条真的绝了。没有那种夸张的吃药练出来的大块肌肉堆砌，而是瘦而不柴，紧致流畅。这种线条感特别难得，网友盛赞他是人间 BJD， 我觉得这个比喻太贴切了。说是白色情人节最绝福利，一点不为过。在时尚圈，很多时候大家追求的是衣服的剪裁，设计师怎么设计，模特就怎么穿。但王一博这次是用自己的身体线条去驾驭衣服，那种自信，那种从容，让白色的紧身衣不显得突兀，反而显得高级。看着照片，我能感受到一种健康的美学在流动，这比任何精修图都要打动人。生图能打成这样，底子的多好，这份绝佳体态当然不是偶然天上掉下来的。咱们得聊聊背后的付出。攀岩锻炼出紧致的胸背，赛车打磨躯干稳定性，再加上日常夜跑、引体向上，还有舞蹈、滑板等爱好。你想想，赛车手需要核心力量去对抗 G 力，攀岩需要上肢力量，舞蹈需要协调性，滑板需要平衡感。他把这些融合在一起，长期的自律与热爱，才造就了这份独有的运动美学。这可不是一朝一夕能练成的。他与谷爱凌、张钧甯的合影，被网友称为体质帅天花板组合，这不仅仅是颜值的高光时刻，更是用紧致线条打破了白又瘦的刻板印象。现在的审美太单一了，好像只有瘦才是美。从顶流艺人到职业赛车手，从时尚宠到审美标杆，王一博从来不会被标签定义。这一点是我关注他这么久以来最深的感触。很多人红了之后会害怕尝试新事物，怕失败，怕掉粉，守着老本吃一辈子。但王一博不一样，他总是在突破舒适区。
他用实力证明，流量可以与专业并存，热爱可以成就传奇。这两者并不矛盾，甚至可以互相成就。流量给了他关注度的起点，专业让他赢得了尊重的终点。我写到这里，心里其实挺感慨的。在这个浮躁的时代，能沉下心来做一件事的人不多，能把每一件事都做到极致的人更少。王一博做到了，他不是在玩票，他是在生活，在体验，在挑战。4月的上海赛车场，我已经迫不及待想要去现场了。不仅仅是为了看比赛，更是为了去见证一个热爱者的狂飙时刻。那种引擎轰鸣的声音，那种速度带来的风，都是真实的。我想说，王一博的成功，其实给所有年轻人上了一课。你不必被别人的眼光束缚，你不必被现有的规则限制。只要你有足够的实力，足够的热爱，你就可以制定自己的规则，你就可以成为那个破局者。85 Racing 不仅仅是一个车队，它更像是一个符号，象征着自由、速度和无限可能。而王一博就是这个符号最好的代言人。他活成了很多人想活却不敢活的样子。